姐妹，今天吃个中粗米粉。昨天炖的大骨头哈，今天2个大骨头吃。好了一根。今天用排骨汤做的，来了，看我们家小宝，啊，这个汤真好喝。我想吃了，给你吧。好，放哪去？我想吃那个，放那去，放5来去。吃肉有的时候倒不住，吃肉有的时候倒不住。放5来弄进去，好。我都吃完了，这个肉你还吃不吃？要吃给你留着。啊，要吃啊。这是西红柿炒的西红柿打底啊，排骨汤。女儿他们吃细米粉，辣椒放的少一点。